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海边涨潮了，所以我就不下去了。我来到一个，这里是1号风机，它的柱子上面会有编号，这里是1号，从这里开始，2号、3号、4号、5号、6号、7号。那你看到7号的时候，那边比较远的位置就是铁壳船的位置，7号风机，雷达站也在前面那里，那就一直8、9、10一直过去，远方那里往左边这边还有。那这是一个水门，它可以打开，可以关下来。通常这种地方都会有人来钓鱼、抓鱼，还有抓螃蟹之类的，比较容易会有一些。就是螃蟹啊、鱼类什么的聚集在这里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它的名牌，我不知道这能不能动。135公斤，速度、安培、机种、马力。它的表。它长这样，它写几公分 ？cm 50、100、150、200、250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都一样，都在70。海边超多漂浮的垃圾，你看那边就有人在抓鱼了，风超大的。1号风机罢工，这里是2号、3号、4号，一直过去。那等一下我要去网美 IG 打卡圣地。那里拍个影片。好，这个影片没有什么，就只是算是一个废片。涨潮了，刚刚你现在还看得到，海面上还有2个铁牛车在跑。所以他们等一下就会开到看不到路面的地方，所以就要依赖我之前有讲过，海面上有插一根一根的杆子，就是在帮那个比较平坦的路，大家在走的路做记号，就沿着那个杆子走就对了。这样咯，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了，拜拜。